里3个部分说到人的灵以及撒迦利亚所揭示基督的各方面，再部分是为着他在地上的行动。先这篇信息的开头，先提到这个撒迦利亚说书中所提到的人的灵，在12章1节刚刚弟兄说到这个圣经有提到说，这个铺张诸天，建立地基，造人里面之灵，耶和华说。这里有3个部分说到天地还有人的灵。为什么呢？我们要注意这一节人的灵这一个部分呢？因为呢，这个撒迦利亚书它总共分为3个部分。首先1章到6章，这里是说到意象的部分。那7章跟8章，这里是说到耶和华对以色列人的劝告。然后呢，9章到14章，这里是说到预言。那这也可以分为2个部分，9章到11章是说到预言基督第一次的来，然后12章到14章，这也是预言基督第2次的来。那这2段的开头，它都是说到耶和华话语的末世。所以呢，我们看见这个预言乃是跟人的灵有极大的关系。在这个圣经里呢，这个说到这个预言的本质就是这个灵。在这个彼后1章21节，这里说到，因为预言从来没有发自人的意思，乃是被圣灵推动，是从神说出来的。因此呢，我们可以说呢，这个预言的这个产物就是这个圣灵。那再来这个也说到这个预言呢，它这个人位呢也是这个灵。这个预言的主题都说到这个基督。基督呢，如今是那赐生命的灵，也甚至是那7倍加强的灵。所以呢，当我们呢来接触这个预言的时候呢，我们就特别要注意我们的灵，也要运用我们的灵，甚至要操练我们的灵。当我们操练我们的灵的时候呢，我们就能够经历并享受基督这7倍加强的灵。就像刚刚这个英雄弟兄提到的这个享受这基督的8方面。那再来第3个部分呢，就说到为着他在地上的行动。这里提到这世界的局势呢，总是主在地上行动的指标。这个不法的奥秘呢，如今呢是现在正在这个列国还有人类之中运行。这个启示录李弟兄在这生命读经有说到这个敌基督40个特征。就着这个信息呢，这个现场训练的弟兄们在摘要中，他会把它归类7个部分。首先第一个说到这个不法。不法呢例如这个恐怖组织像这个波士顿这个爆炸案，然后呢说到谋杀，还有这个暴力等等，这些都是不法的行为。再第2呢说到这个撒旦的能力。这个撒旦的能力呢，他呢迫使人公开的来敬拜他，并且来与他来往。第3呢，逼迫弟兄们，我们要知道，当我们呢想要过这虔诚的生活、圣别的生活的时候，我们就要做好预备，被逼迫。第4呢，将这真理撇在地上。这个说到这个今天的地上满了虚假甚至他们认为一切的事物都没有相对的。都是相对的他们甚至呢觉得呢就是没有绝对中的绝对，就是他们觉得没有绝对的真理。所以呢，这就是把这个绝对的真理抛在地上。那再来第5就说到这个知识的增加。我们知道现在是这个知识爆炸的时代。这个知识会向这个至高者说顶撞的话。在第6呢，也说到这个折磨人。这个折磨人说到这个忧郁失眠失控甚至自杀，这个都是折磨人，这个撒旦折磨人的结果。再来呢，第7呢，这敌基督呢还要这个得着人的魂。我们看见撒旦现今正在努力的来控制人的魂，努力来得着人的魂，并且运用魂的能力。所以呢，在这摸着在读这篇信息的时候呢，我非常摸着这个弟兄们，我们需要看见今天这个就着在基督的这一面他有他不仅是那手拿准绳的人，他也是那做耶路撒冷视为火墙以及在其中做荣耀的人，他也是那受差遣者，也是那被受差遣者的人，他也是那做牧人，也是那施恩惠的鱼，使我们呢
每一只软弱的羊变成骏马，也在我们诚心的时候向我们发哨声。主呢，也在他自己里面来加强我们，使我们在他的名里行事为人。就着主的这一面呢，我们发现他其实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唯一的问题就是我们人的灵的问题。我们的人的问题，因为我们没有常常把这个开关打开，我们没有时常注意我们的灵，我们没有时常来操练我们的灵。